C63能遇到的一些异响，基本上这台车都遇到了，唯独还有一个不响的，就是 V8 的这个声浪，我就感觉有人把它嘴巴捂住。这是一台 2.5.2 的 C63S 4门版的。那这台车呢，针对它的这些异响呢，我们检查出来，其实在63车型上面也比较常见的。那首先就是废气阀这个东西的话，很多 C63到4万公里或者以后就会出现那个机舱里面哒哒哒哒哒哒，像是发动机坏了一样。实际上它只是这个塑料阀坏了。发现这种声音的时候，就尽快更换就行了。再下一步就是亮灯以及罢工。还有一个通病的就是全系的这些车子都有的，就是皮带轮。它有的时候会发出那种像老车一样叽叽叽叽叽，让你开着很不舒服。所以这个当出现啾啾啾的声音，皮带和轮一起换掉，这样会更加稳固，省得再拆一次。修车这种东西，如果不是一次搞到位，你会3天2头，这个要修那个要修，将就就是折磨自己的开始。那这台车子呢，还有2个不太常见的 C63出现的问题，一个是它这台车右前出了点小故事。然后防倾杆的拉杆撞坏了，当时在维修的时候没有检测到，现在是一个脱离的状态。这个会出现颠簸的时候当当当，而且你的操控性会极致的下降。那当这根杆连接不上了，那你的左右轮子就变成了独立的，它就没有这个横向拉杆的作用了，就直接两边随便跳。这台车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转向这个东西呢，是方向机的内外球头拉杆老化了，它这个金属的球，它这个球形经过我们经常这样转方向，然后这个机械都会磨损，这会带来一个很不好的驾驶体验。C63还有一个通病，后面的顶棚特别容易异响。其实顶棚没什么大问题，可能之前拆的时候有点变形。还有一个就是时间长了之后，后面的这个钩子它容易有晃动的异响声，把这个钩子做一个特殊处理就解决了。在 C63的车型上面，这种顶棚后部的异响通病很正常，就那2钩子。那这一台车子除了这些异响的解决之后呢，车是变安静了，但是太安静也不好，毕竟是一台性能车。换一个头段，让这台车拥有一个浑厚的 V8 的声浪释放。头段是它声浪释放的第一步，如果你搞反了，你先把中尾段给它换了，那不好意思，你这个换了之后可能提升10%，甚至说听不出来效果。首先换头段，把音量给提上来，然后再说中尾段修音的作用，或者是放大的作用。那这个呢是一个满隔热层的200目，2个载体。这台车它是微型发动机，一边一个，它也可以是一边2个，但是这台车我们选择一边一个够了。为了有一个更好的效果，所以装一个阀门模块，让它实现满开满关。原厂的运排逻辑，它是你开阀门，它只开大概10几度。你关阀门，它差不多关上，所以在我们低速行驶的时候，这台车的声音并不是很爽。那加了这个阀门模块满开之后呢，低速行驶就可以有一个雄厚的效果。其实，在进入国内的时候，这些63的车型原地的回火都被阉割了，这是一个灵魂。那只需要进行编程就可以实现，让它 S 加模式和赛道模式拥有炮声。所以说这个是 N 档和 P 档停车状态下的一个炮声，动态的它本身就有。这个回火其实在19之后的这些63车型上面呢，其实是很难实现的，因为我有见过特别多的，就是要么刷的是偏时点火，车子开起来不顺，还有一些是刷了之后你踩10脚都不一定能够给你扎出来1脚。如果遇到以上这2种问题的，这个是可以解决的。那这台车呢，接下来还要再做一些养护、机油，然后以及防冻液。然后还有就是轮胎，这台车轮胎已经磨到极限了，也是检查才发现的，帮车主也是规避了一些风险。这个车型呢，前轮大概1万多公里、2万公里，内侧就会磨没掉，内侧一旦磨平，很有安全隐患。那这台车的最终效果呢，给大家感受一下吧。过检测带就立马不一样。是的，很整了，就是以前的感觉，很整了，很整，很整。哎，对了，上个档还会放一下。本来上档的时候，它
个回火的声音的，正常它是有的。那个排气之前的排气就没有，我就一直奇怪这一点，就是在头段这里了，煮水声都出来了。原来那个煮水声那不是煮水，那个闷在里面，我觉得我就后悔来晚了。我应该早点来的，它